跑了10万公里的丰田卡罗拉方向机异响，现在的日系车质量也不行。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史腾。今天有一台只买了5年，开了10万公里的丰田卡罗拉，现在过路面不平的时候有异响，人家检查过了，说是方向机的问题。等下我们去检查看一下，到底是不是方向机的问题。就是这台18年出厂的丰田卡罗拉，现在跑了10万公里。这台车在过路面不平的时候，底盘有异响，给人家检查过，说是方向机里面异响。现在日系车的质量越来越不好了，都没有以前的耐用。现在我们已经是把车升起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方向机。这个方向机是电子助力的，电子助力在方向盘下面，下面呢是一个机械方向机。等下我们来看一下哪里异响。一般的方向机异响，一般都是右边的异响比较多。现在我们用手揪一下，看有没有异响。大家可以听到我们在用手揪这个方向机内外球头的时候，方向机里面传出很清脆的异响，说明是方向机里面的问题。等下我们就把方向机给拆下来。像这台车拆方向机，元宝梁一定要把它放下来一点，这样才能有工位把方向机给拿出来。现在固定螺丝我们已经是摘装好了，我们就可以把方向机给拿下来。现在的方向机已经是摘下来了，就是里面的方向机异响。像这款方向机里面是没有备件卖的，所以要更换一个方向机总成。如果大家觉得方向机总成太贵，有些车型方向机的备件有卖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维修方向机。有些车型没有方向机备件卖，那么我们只能更换一个方向机总成。如果你的车方向机有异响，而且能找到里面的备件，方向机我们也是能维修的。等下我们就把这个在车的方向机给安装上去，安装好以后，大家一定要4人定位一下，不然方向机会不正或者跑偏。这台车经过我们更换方向机以后，异响已经是没有了。现在的备件质量越来越差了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想了解更多的汽车案例，可以进我主页查看更多。